2021年5月8日，马来西亚霹雳州太平市封城的第2天。今天睡到自然醒，喝一杯咖啡加几块饼干，早餐就凑合吃了。吃完早餐，外面天阴阴，下起雨，睡个回笼觉。睡醒以后，雨还在下，肚子饿了，午饭还没吃，开始做饭吧。翻冰箱拿出那天吃剩的鱼丸，加上几个鸡蛋，再泡上米粉。今晚吃青椒鱼丸面条。先把几个鸡蛋煮熟，然后剥壳备用。与此同时，将生姜切片、青椒切段，还有洋葱切片备用。接下来我们再调个灵魂的酱汁，然后放置一旁备用。清除总导演，倒入洋葱、姜片、面条、鱼丸、鸡蛋，还有灵魂酱汁。随后盖上盖子，按煮饭键开始煮饭。15分钟后揭开盖子，倒入青椒，搅拌均匀，然后再盖上盖子，焖3到5分钟，即可出锅享用。嗨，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凡凡哈。今天呢，一天呢都待在公寓里面没出去，为什么呢？这2天呢，这个新冠肺炎确诊数目节节攀升，都已经破纪录了。昨天是4492，今天是4512新确诊，多么的可怕！所以呢，翻冰箱呢，只能够找得到这些食材了。面条啊、鸡蛋啊，还有那天的鱼丸的青椒这些啊，这样就吃吧，今天就。但是呢，这一碗面的味道哈，做的确实挺好的，别说吃了，单单啊这么一闻，这个味道啊都挺下饭的。不啰嗦了，先吃上满满这一碗面条，吃着舒服。酱香味浓，必须来一杯。来，朋友们，为这个电饭锅的青椒鱼丸鸡蛋面，来喝一杯。确实香，不骗你，骗你是小狗。这碗面条呢，主要的味道来源呢，就是那个花雕酒，还有胡椒粉，其他呢也就是那些啦，什么蚝油啊、盐啊、糖啊、酱油啊这些，大家都会做。这鸡蛋呢，我下了3个哈，别看这个鸡蛋3个太多哈，其实呢很小个一个鸡蛋。这鸡蛋太香了。这一碗面呢，吃下去其实有什么感觉，你知道吗？就是当你生日的时候呢，家人呢煮上的那个长寿面哈，鸡蛋长寿面，就是那个味道，就是那个感觉。
一边吃面条，喝着小酒，欣赏那个夕阳的日落，还有看看那个列车经过。今天一天呢，就这么样过去了哈。哦，这青椒还有点辣。满满一大碗的这个青椒鱼丸鸡蛋面，青椒鱼丸鸡蛋面就被我吃完了哈，非常的满足。还是那一句，吃的我饱饱的。那好了，这个视频呢就分享到这里为止哈。有喜欢我这个视频的朋友们呢，麻烦多多的点赞、关注、留言还有转发哦。来，咱们杯永久。